那不具体，到底多长，让你对我回话都勉强，没必要勉强。继续下去无所谓吧，相互照应就没其他，也算一种地久天长。我们的爱情怎么能这样，睡在一起却像邻居，不想来往，陌生人可能都比我们强，不快乐都不用假装，我们的幸福怎么能这样，面对面独处像分组同这样。